大火过后，住户等着回家拿东西。周日一早开放，好多人急着赶来，大家仓皇逃生，贵重物品都没带走，重返家园，内部现况也曝光了。地板墙壁被熏得焦黑华丽，公共空间变得就像废墟。大楼住户看到这景象真的无奈，才刚花百万装潢，一夕间不能住人。还有车主回社区拿证件，顺便把车开走时，心也在淌血。地都是黑的，都是水，而且才刚装潢好，花一大笔钱装潢了，我们这栋楼恐怕也住不下去了。因为大家要是，我姐姐节目说，他们弄地的时候都有黑黑的。有家归不得，目前只能先待在饭店等后续赔偿。还有住户回想当时逃难过程，心有余悸。真的是很感谢消防队员啊！我住十二楼，在八楼那个阳台坐云梯车下来，东西都是用个塑胶袋装的。我晚上一直等到就是隔天，所以其实还蛮煎熬的。所以我们已经退到就是只有一个在浴室的空间。再没有援助的话，就是我们真的会受不了。顺利逃命全感谢消防弟兄，但大楼复原还有长路要走，尤其地下室起火点淹水，住户的爱车成了另类泡水车。针对管道间着火的原因，老鼠咬破皮的机会也是非常大，设备端负载过大也会造成我电线起火的原因。我们的管委会这边有投保的一个公共意外险火险的部分，一定是要整个电力系统修复才有机会复电嘛，所以这个不可能太快。对。另外两位殉职消防英雄的灵堂则是弥漫悲伤氛围，家属强忍悲痛处理后事，只希望这种意外别再上演。民视新闻黄兆康新竹采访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